万转唐刀的柄部拥有极限沟槽，万转唐刀的头部拥有定位销，偏心的结构可以达到防呆的效果。预压弹簧可以保持柄部与头部端面的密合。万转唐刀的尺寸更换非常的容易。严格的动平衡校正是万转唐刀可以调整尺寸或更换尺寸时不用重新做动平衡的基础。先将本体做精准的动平衡校正，再将头部做精准的动平衡校正，现在为你展示尺寸调整不影响动平衡值，尺寸16mm 唐刀做动平衡检测，尺寸调到最大检测动平衡值，转速10000转，机6.3通过。尺寸调到最小检测动平衡值，转速10000转，机6.3通过。现在为你展示尺寸更换不影响动平衡值，更换尺寸25mm 唐刀做动平衡校正，尺寸调到最大检测动平衡值，转速10000转，机6.3通过。尺寸调到最小检测动平衡值，转速10000转，机6.3通过。将唐刀置于刀具设定仪上，刀尖置于中线位置，将尺寸补正于16mm。启动自动刀尖量测，将尺寸加大到16.05mm。启动自动刀尖量测，尺寸调小0.02mm，启动自动刀尖量测。尺寸调整不用消除间隙，操作容易。